耶！大家好，我们是五月天。全家七岁了，又是一个新起点。祝全家开业越多，离我们越近。全家 Happy Birthday！ 全家就是你家。五月天摇身一变变成艺术创作团体哦，在公仔上面。大肆的作画，涂鸦，涂鸦，对啊，画了好多公仔。理查克莱德，真的画画学的最好，应该就是冠浩。真的吗？寒冷跟温暖会有多大的对比嘞？那不过现在更期待另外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呢？收工了，收工了。